钓客雨衣不断发出声响，人还当场被风吹倒在地，就连老经验的船员向船舱移动时，更差点被吹走。等一下，杆子倒下去，我杆子倒下去。钓客们虽然拿着鱼竿，但风雨大到让人难以对抗。船员担心失足，也紧抓着船舱，顿时间所有东西都飞上天，甚至连保存渔获的冰箱也重重撞上一旁，冰块被喷飞，盖子也到处飞，画面十分惊险。一走出去看，就看到所有东西都乱飞，然后狂风暴雨。因为我们出海一定会评估到安全的问题，所以我们都会事先看海象的预报，包括风浪啊、水分析。躲避大风雨，立即掉头回港。事发就在基隆外海，有14名钓客跟船长报名船钓。3月31号5点半从基隆碧沙渔港出海，事前都做好浪况、天气等安全评估。但抵达基隆外海，天气阴晴不定。下午3点半突然一阵大风雨，让人站不稳。事后大家决定提早收竿回港口。4点10分抵达港口，没有造成任何人员伤亡。如果在气象学，就是说在雷雨区航行；那如果在渔服务圈都讲这个叫波涛。我们从小都在海上，所以都知道正常来讲，这个波涛只有一阵而已啊。那我们就即刻就是船头去顶着那个风浪就会好。回港时风雨变小，海平面也变得平静，但海上天气多变，有可能上一秒风平浪静，下一秒就有风雨来袭。这场旅程海钓船变成像游乐设施的海盗船，也给这群钓客难忘的体验。华视新闻郑佑谦、苏云宽、张全基隆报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颖彤。想要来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